遮盖一下我的丑陋。那媳妇儿的，我给你拿一百。干啥呀？你买个头盔戴。<笑>美女，一个人约吗？有病吧！
来，来呀，喝水。他背呀！老板，妈呀，这啥东西啊？这，来啉烧酒，你应该红，阮是啉酒心饮梦，袂着分。红鲤鱼，What do you fucking want?小丁喝水，小丁，你手机掉了。
你看啊，吃毛线了。